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EBI MS AI 学习频道，我是 EBI。 2026 AI 人才年会暨 AI 职涯博览会， EBI 在1月10日当天早晨8点半就提前抵达台北世贸一馆排队，准备抢在9点第一波进场。现场真的相当热闹，那种对于未来科技的躁动感与求职者的热情真的让人印象深刻。本集特别企划，我将把当天的活动重点以及多位名人的 AI 演讲精华浓缩成这支影片，与各位朋友分享我们该如何在2026年定义自己的职涯生存公式。我们首先来看看这次博览会的规模，上百家企业，超过千个职缺，数千到上万名参与者，相较往年成长速度惊人。这不只是趋势，这是一场海啸级的变革。我看见众多伙伴都在寻找成为 AI 指挥官的秘密，这代表我们已经正式进入了 AI 原生世代的竞争。赖清德总统在开幕致辞时提出了一个非常酷的概念，叫做 AI 二刀流。他说，未来的国力不只是看晶片的奈米数，更取决于国民运用 AI 的深度与广度。无论你是理工背景还是人文学科出身，只要你能跨域结合 AI 技术与产业专业，就是国家最需要的跨域人才。针对 AI 人才培育，赖总统认为，未来的 AI 人才不一定非得学会写程式，但必须具备善用 AI 精准提问、因应、创新与解决问题、管理与决策应用的能力。他并提出2040年前培育500,000名多元 AI 人才的目标。而在这次年会中，程式家董事长与简立峰顾问都给了我们很重要的提醒。简老师建议我们将人机协作效能视为核心指标，往1%的超级人才迈进。程董则警告我们要小心跑步机陷阱。如果你只是利用 AI 更快地写一封邮件，你只是在跑步机上跑得更快，并没有创造新价值。我们应该用 AI 当成翅膀，去解决以前无法处理的复杂问题。面对数据时代，台积电的何立梅资深副总分享了一个温暖的观点。他说， AI 可以分析行为，预测趋势，但 AI 无法感受恐惧，也无法理解孤独。在这个时代，理解人心的能力反而成为最稀缺的资源。我们不需要与 AI 竞争，而是要去领导那些 AI 永远无法取代的人性价值。科技报局的戴季全社长则指出，成功的转型需要 AI 领导者与高密度的超级使用者。单打独斗的时代已经终结，你需要进入高密度的社群，与其他超级使用者互相切磋。军医教育平台吕冠伟董事长也归纳了 AI 素养的四个层次：问、用、管、造。接着，尹相智老师分享了一个让全场静默的观察：2026年的职场职涯阶梯正在断裂。数据显示，初阶职位自2023年起大幅萎缩了35%，这意味着传统零技能入门的门票快被 AI 吃掉了。新的入门其实已经是过去的中阶水准。这种职涯断层造成了一个核心矛盾：企业需要集战力，但新鲜人却缺乏累积经验的机会。如果你还在等待传统的晋升道路，那可能会非常辛苦。尹老师给新鲜人的解药是用 AI 让自己跳级成长，直接从管理 AI 开始累积经验。你必须从执行者 Executor 转变为管理者 Manager。 尹老师建议跳过漫长的等待期，把自己当成主管，带领一支由不同 AI 代理人组成的军队。你会发现 AI 其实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厉害，是你下指令的能耐让它变厉害的。说到指令，很多人把 prompt 当成咒语，但尹老师反对这种说法。 prompt 其实是基于受众的沟通学，你背后有 AI 研究员、分析师、设计师，
你要学会怎么精准发号施令，让他们拿出真本事，而不是只会问一些没营养的问题。尹老师也大方分享了沟通的公式、背景、角色、任务、限制，不要再被咒语了，要把 AI 当成新来的同事，讲清楚背景与限制，他才听得懂你的人话。虽然 AI 很快，但他也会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，产生幻觉。你的核心价值就在于那关键的20%品质控管，建立交叉验证 cross-check 流程，确保最终产出是100分的高品质。记住，最后的把关者永远是你，这就是我们人类不可取代的价值。以前 AI 只会陪聊，现在 Agentic AI 能帮我们动手完成70%的杂事。AI 的核心价值在于压缩重复性劳动，让我们能把精力释放在高价值的决策与洞察上。这也意味着我们终于有时间好好思考真正的战略了。接下来，曹凯明老师带来了关于职涯定位的深刻见解。他引用了《爱丽丝梦游仙境》的故事，如果你不知道要去哪里，走哪条路都无所谓。AI 能帮你加速，但如果方向错误，你只是更快撞墙而已。所以，方向永远比速度重要。曹老师建议我们在外在环境变动越快时，越要向内寻找定位。这包括了你的兴趣、能力与价值观，这三者构成了你的内在罗盘。搞清楚自己的天赋与热情，就算世界再快，你也站得稳脚步。曹老师也提到了冰山理论， AI 很容易学会水面上的外显职能 hard skills， 如工具使用或程式语言，但在 AI 时代，水面下的性格、态度与价值观等内隐特质，才是让你脱颖而出的真正差异化关键。选工作时，我们还要加上时间维度。现在喜欢的工作，3年后还会喜欢吗？曹老师提醒，许多资深职缺的核心在于战略思维与跨部门协调。求职时要确认未来的职位需求是否踩在你的弱项地域，不要让未来的自己痛苦不堪。最后，曹老师教我们职缺拆解术。企业找的不是职称，而是解决问题的能力标签。试着把工作拆解成不同色块，执行力、人际领导、逻辑思考，告诉人资，我有你们需要的这些能力组合。我们来总结一下2026年的必胜生存公式，专业 X AI 技能，加上 Agentic 思维，加上内在罗盘，等于2026必胜公式。复习时间：左手专业，右手 AI， 用主管思维带领 AI 团队，并且永远跟随你的内心罗盘。2026年，请做一个定义规则的人，不要只是执行，而要去创造、去领导。AI 是你的团队，而你是掌控未来的驾驶员。若本集对你有帮助，请按赞、订阅及分享哦。我们下集影片见，拜拜。